绝了！为什么你剪的 vlog 总没氛围感？为什么你拉片拆解大神作品，耳机一戴直接听懵，一堆音效混在一起，想学习却不知道从哪下手？今天直接给你音效万能分层公式：环境音加氛围音加转场音加动作匹配音加画外想象力音效加音乐 BGM。但是光记公式没用，咱们直接拿一段 vlog 开场，手把手拉片，带你实操落地。耐心看完，你也能够轻松学会音效剪辑。Guys, imagine you're surprising your father with a $600,000 car. 首先还原背景音乐，音乐 BGM 能够统一全篇情绪节奏，决定整体风格是治愈、宏大还是轻快。背景音乐是这首，音乐从1分37.28秒处开始，删除左边部分，然后把音乐拖到最前面，添加淡入1.4秒。结尾与 vlog 开场结尾对齐即可。先把还原的背景音乐暂停使用，鼠标右键给原视频进行镜头智能分割，根据我们的公式逐一拆解使用音效。但是这里需要注意，每个剪辑师都有自己的音效库，所以没有办法做到一模一样的还原，只能是尽量找同类型音效去替代。你们拉片的时候也是如此，学习为什么这个场景用这一类的音效，而不是刻意追求一模一样。第一个画面用了渐显的开场动画，这里用了一个尖锐的耳鸣的上升音效作为氛围音。视频结尾耳鸣声最大，所以调整音效长度，使其波峰处对齐视频结尾，并适当调整音量，加一点淡入。再向后是一个运镜转场，搭配转场音效，这里我用一个重音转场。这两个片段同时也搭配了动作匹配音，汽车发动机启动的声音，然后是一个胶片转场，之后是汽车在路上行驶的画面。这里是有一个机械的操作的声音，这个是一个画外想象音，我联想的是一个车开出来的打开机械大门的声音，或者还可以联想类似于影视中机器人变身发出的声音。这个声音持续了3个画面，调整长度，加一些淡出过渡会更加的自然。再向后到人出现，这里搭配的是一个转场音。继续向后，前半段就只是背景音乐，直到环境变暗，搭配的是一个转场音和一个上升的氛围音，以及一个环境音，类似于汽车穿梭的声音，或者也可以说是画外想象音都可以。接着两个素材中间有一个闪白的特效，前面汽车慢，接着又是急速的行驶，你可以想象这里有一个挂档的动作，再搭配一个转场音。再向后是场景切换，这种效果是做了变速、拍摄运镜以及转场效果。本期主讲音效，这里不做过多讲解。两个视频中间的音效也是一个转场音，但是这个音效持续的时间会长一些，波形图也更加陡一些。接着两个视频都是有一个由小变大的效果，利用关键帧调整缩放值就可以实现。这两个视频中间还加了闪白的特效，音效搭配的都是类似于快门声音效做转场音。下一个镜头没有音效，再向后胶片转场，配车切换场景，这里搭配了一个闪光灯音效做转场音，再搭配动作匹配的音，发动汽车启动。后面切换到有人的场景，搭配动作匹配音、踩油门加速声和后面的环绕运镜过渡的素材中间再加一次跑车引擎声。接着是口播镜头，没有任何音效，这里以人物说话声为主，背景音乐音量降到-25左右。口播之后是重音定格音效做氛围音，然后就是转场的地方加转场音效，最后也是不同类型的重音音效做氛围音，搭配发动机启动的声音，整个音效基本上就还原了。这里总结一下：一、取舍原则，无需堆满6类音效，依据场景节奏按需选用。2、搭配逻辑，音效分轻重急缓，贴合影片整体情绪添加。3、提升方法，积累音效加持续实操，长期学习打磨。4、这也是新手极易混淆的地方，同一段音效能适配多种场景，像上升音效，画面快切时充当转场音，铺垫剧情时又可作为氛围音。本期视频里的汽车换挡音效，既能做画外想象音，也可匹配画面动作。各类音效边界本就模糊，不必纠结分类，灵活运用就行。最后想说，没有一蹴而就的技巧，但全网绝大多数视频音效都来源于这6类，吃透底层逻辑，就能快速搭建高质感的音频层次。
视频前面是原片赏析，这里我们一起看一下我们还原的音效效果。Guys, imagine you're surprising your father with a $600,000 car.